你们不是说要出去吗？对啊，等你呢。我一个人在家真的可以。灯泡弄走了，哥哥给你指了一条明路，这里是约会圣地。怎么回事你？都带人家姑娘来约会了，也不做点功课。我们不是约会，我们是室友。室友？对。你对因果现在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你到现在都没有弄清楚自己喜欢不喜欢。喜欢。喜欢就直说。他打过职业？是啊，打过，不过好几年以前的事情了。他是什么比赛出来的？最好成绩是什么？冠军。文昭，我这个人是不是挺无聊的？这2天有人跟我说，我跟他在一块儿，除了吃饭就是吃饭，根本没有其他活动。可能是因为小时候太穷了，穷的没有什么生活情趣。至今为止都觉得，能吃饱，能变着花样吃饱，就已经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事儿了。有他哥在，你们能成吗？糖，见着有分。早饭一起吗？真厉害。你到了，也告诉我。还真来了。我不是来找你的，我是来找林一阳的。俩大老爷们儿也不至于在屋里打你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跟我打一架。你说不说？你一个世界冠军，跟我一个无名小卒较什么劲？会自嘲了？叙旧的话，就免了。好，那来溜我妹。我给外婆打个电话。先别惊动外婆吧。被谁带回来？姐姐啊，你姐有人追吗？
那肯定的呀。不过倒是有一个预备役节目。预备役。这些年我过日子只想今天，明天是一点都不愿意多想，人想太多，顾虑太多，只会虚弱至尽。侧面打探了一下，那个李青岩就是你的情敌，他也是打斯诺克的。孟小冬当年跟我打也是输多赢少，他训出来的人能有多强？我今天见林一阳了，以前的林一阳可不会这么和善。你这次过来也是为了他。你既然已经决定继续打斯诺克了，就赶紧回来继续训练呢。你没事报名参加什么9球比赛啊？你这样什么都想来一下，最后什么都搞不好。难道林和林一阳关系非同一般？我笨了。很少有人跟我说这话。可能是因为你看起来不太好接触吧。不好接触吗？我家里没什么人，父母走得比较早，有一个弟弟小我6岁。怎么又像在相亲？杨哥，他们说是来找你，给我也弄一杯呗。我要去补觉了。进我们北城包场的球房，按规矩都是要走一杆的。能进我们包场的地方，要么是自己人，要么是朋友。想做朋友的话就走一杆，否则很难不中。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，有3次没有带，就算我输。你男朋友啊，正在里面和他斗呢。啊？看来这位前辈还挺关照这些晚辈的啊。你有没有女朋友啊？在这里，或者是要好没好的？为什么问我在学校有女朋友？就觉得太快了，心里不太踏实。连接2大球社的关键人物来了，跟你斗这么多年还能联姻，实在是高兴了。你俩现在异地恋，你都开始担心了，那你比完赛之后回国可怎么办呀？相信我，除了睡觉和你，我根本没有时间想别的。什么叫睡觉和我？